Hello， 我是大脸喵。之前呢，有网友问我如何在 UE5 中制作胸部的物理效果。其实这个呢，比想象的要容易很多。那废话不多说，开始这期的分享。首先需要准备一个具有胸部骨骼，并且刷好了权重的模型。这样的话呢，胸部才能动起来。不然的话呢，再怎么设置也是没有任何效果的。然后把模型导入到 UE5 中，并且设置好蓝图。接着在模型骨骼网络体上右键创建一个动画蓝图，给一个自己能记住的名字，双击打开，双击 Anime Graph， 进入到动画设置界面，右键搜索弹簧，选择这个弹簧控制器，继续再复制一个控制器出来，然后呢把它们都连在一起，整理一下位置。接着左上角这里角色骨骼所有层级，这里呢需要找到胸部对应的骨骼，并记住它的名字。这个模型左边起作用的骨骼呢就是这个，然后选中弹簧控制器，在弹力骨骼这里找到刚才的骨骼，通过搜索呢就可以搜到。同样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操作，找到右侧对应的骨骼，然后呢右键搜索输入姿势，最后把它连起来。接着呢选中两个弹簧控制器，弹力刚度变成400，弹力阻尼变成8，继续往下滑，找到这里的 scale， 把它变成 0.3。 设置好了以后点击编译，可以看到这个效果呢就已经生效了。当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调节刚才设置的那几个数值，找到适合自己的数值就好。下一步双击打开骨骼网络体，搜索后期，在后期处理动画蓝图这里选择刚才设置好的动画蓝图。那到这里呢基本就设置完成了。进入游戏模式，可以看到这个胸部的物理效果就已经加好了，非常的简单。当然了，最终的效果的好坏首先是取决于模型权重刷的没问题。那你不要参考我这个呀，我这个是为了演示刷的呢比较随便，有些角度会有穿模，所以权重这里呢还是很重要的。其次就是刚才那几个数值的设置，还是得根据自己的情况去调试。如果觉得我做的还行，请大家帮忙多多点赞转发，能力一般水平有限，希望能帮助到你。这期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的你，我们下期见。